开心拆礼物，小朋友边拆边惊呼，从红色福袋里头拿出包括幸运大使、墨宝春联、大杯咒水、红包，甚至吉祥橘子，满满一袋，超用心。哦，里面有很多好吃的呢。法师亲自把福气交到佛光人手中，欢庆壬寅虎年，加拿大渥太华佛光山准备超过650个福袋，和社区长者还有佛光人结缘。非常欣喜的获得这精美无比的福袋，谢谢谢谢你们的礼物，新年快乐。住持永固法师亲自包装大杯咒水，带领佛光人集体创作，有人负责做年糕发糕，有人负责装饰，用欢喜心完成一个个福袋，要把幸福感送到每条大街小巷。另外是加拿大渥太华综合报道。